新版本上线，海员被移除，少了个倒转手段。那么新版本有什么新的倒转吗？军姑术士标签就是提灯鱼人版，豪斯贸易多了个倒转小饰品。当然最适合的还是军姑本姑，双倍技能简直无敌。水手喜戒六本融合茶的倒转饰品，纳莎塔尔明信片，看来纳迦也需要上将这类倒转手段了。主母即将成为纳迦倒转核心，别忘了还有茶水大师回归，当初可是统治了整个版本的喝茶。When they find that light, when they talk.